晨作斗，被水共心舟，倾我所有爱不保留。愿这世间的手为爱相拥，前生共白首，岁月如歌只为等你回眸。我愿一世长寿，你什么时候醒的？若是有人献吻，我倒是可以再睡个一天两天的。主上伤重，我等寝食难安。您既然已经醒了，为什么还要捉弄属下？是谁寝食难安？到底是他们，还是你啊？我去请雅叔再给你诊断，看看有什么情况。阿娘，七年了，玄儿无时无刻不在想着为您报仇。如今您泉下有知，终于可以安息了。
阿娘，她是隐士，是女儿钟意之人。如今，您也看看。哎，行了行了。 就是这两坛。此酒名为止手龟，是10年前我阿娘埋在这棵树下的。这是夫人所酿。 我阿娘寻遍了古方酿酒，奔波了数月，只得了这两坛。她说，等到凌元正50寿辰时再拿出来，一坛给她祝寿，一坛给我做嫁妆。尹石，你喝了本座的嫁妆，你想好要对本座负责了？ 上香的时候，我跟夫人说，主上心之坚韧，冬日严寒，夏日酷暑，也未曾懈怠过武艺。我还跟夫人说，主上临风之懒，我心悦之。 这世间的霜，为爱相逢，前生等待一首，岁月如歌，只为等你回眸。若愿一世长寿，不言命途几春秋。若回首是告别的前奏，若开口不是为了挽留，那这句再见就留在生死。 心后有余泪先流，愿你别恨断一壶酒，我只求你年迈犹如白雪。